东风起，辣味香。最近天气这么冷，我家的辣猪脚也晒干了。你看，晒成这样，当当当就可以拿下来吃了。割一块下来，中午做一个辣猪脚炖萝卜。这个牙签给它拔出来。哎呀，盛了这么多。晒猪脚的时候用铁签给它撑开，这样会干得快一点。我家没有铁签，就用牙签来撑了，不过效果都是一样的啊。这里还有一些毛，给它烧干净了。好，现在猪脚给它洗一下，这些黑的给它刮下来。广东有个说法叫做咸猪手，对待咸猪手呢哈，要狠一点，要给它砍断，再给它炖熟。毛刮干净了，再给它砍一下。好，现在拿去焯个水。把猪脚放下来，来点米酒。猪脚让它先焯着水，现在把配菜切一下。这萝卜把皮削掉。现在这个季节的白萝卜又嫩又甜，拿来炖菜是最好吃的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少请医生开药方，冬天还是要多吃点萝卜。再给它切成滚刀块。红杏椒来一点，黄辣椒干来一点，霸王辣椒干来一点，再来点姜蒜蒜苗。哦，好哦。猪脚也焯好了，给它撩起来。哇，好香啊！锅热，来一点花生油，一点点就好了。把辣猪脚放下来。冬天还是得多吃点辣味，闻到这股辣香味，感觉都没那么冷了。蒜头姜也放下来爆一下，再来一圈米酒，炒香之后加入开水，要加开水，这样煮出来的汤呢就奶白奶白的。再把辣椒干放下来，盖上锅盖，小火慢炖50分钟。辣猪脚炖好了，给它撩起来，好香好香，撩起来，撩起来，等一下再转到砂锅里去。先把萝卜放到砂锅里面，把刚刚炖好的猪蹄放下来，盖上锅盖，再把这个萝卜给它炖熟。可以了。现在把辣椒、蒜苗放下来，随饭，辣猪脚炖萝卜出锅，尝一下先。这个要多来点汤，汤才是精华。粉丝先吃，到我吃了，喝口汤先。来口猪脚先，就是这股辣香味加上萝卜的清甜，还得要多喝汤。